好，山海气象时间，明天的天气如何？要来请教气象主播鲁毅。是的，吴马斯，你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晚安，我是鲁毅。今天又是炎热的一天，那么明天就是周末了，相信不少人还想把握暑假的尾巴，已经安排好外出活动的行程了。那么明天的天气会怎么样发展呢？我们先从卫星图上来了解。我们从图上呢就可以看到，北方是有一道滞留云系横跨了大陆以及朝鲜半岛，而南边这边呢，包括巴士海峡，还有我们的南海以及菲律宾东方海面，都还有云系正在酝酿发展当中。不过回来看到台湾这一边，除了屏东南边呢有些许的云系之外呢，其他地方其实没有明显的水汽，所以预计明天也会是晴到多云的天气形态。虽然说明天天气呢是大致一整天都会很稳定的，但是还是有机会下起午后雷阵雨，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以及靠近山区的平原，偶尔呢会有地形云发展酝酿起来。只不过这个下雨的范围呢，雨量跟范围都会再比今天更少更小。而至于温度方面，我们再从下一张图卡来看了。当太平洋高压呢不断增强，天气就会更加的稳定。我们从图上也可以看到，明天呢太平洋高压就会更西伸过来，全台湾都将笼罩在这个高压的环境当中。高压除了会抑制午后雷阵雨的发展之外，也会让增温效果呢更加的明显。预计明天高温有机会突破36度。要告诉大家，这样子又晒又热的天气，预计到9月之前呢都会是如此的。温度的感受上呢，要有心理准备会越来越热。天气好，相对来说呢，紫外线也会跟着变强。预计明天紫外线指数有机会达到红色的过量级，表示只要在户外待超过20分钟，就有机会晒伤。预备外出的观众朋友呢，就要做好防晒防紫外线的工作了，不然这样子热烈的阳光一照下来，晒黑都还是其次，就怕会对皮肤还有眼睛造成伤害。而至于明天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一起来看为您整理的山海气象。首先来到屏东的狮子牡丹满洲，高温来到33度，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太武来一春日，高温来到34度，太武地区要注意午后雷阵雨。三地门雾台马家高温来到34度，有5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高雄原乡高温来到33度，有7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嘉义的阿里山气温在10到31度之间。南投的仁爱鱼池、水里及信义高温来到31度，有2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台中和平气温在14到31度之间。苗栗的南庄、狮潭、泰安高温来到32度，有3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新竹的关西尖石五峰高温来到32度，关西部地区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新北乌来、桃园复兴高温来到32度。宜兰的大同、南澳高温来到33度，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花莲的新城、花莲市吉安高温来到32度，新城和花莲市有阳光出露脸的机会。秀林及万荣高温来到33度，有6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寿丰丰滨高温来到34度，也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凤林、光复及瑞穗高温来到34度，有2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卓溪、玉里及富里高温来到34度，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台东海岸线地区高温来到36度，是多云的天气形态。池上、关山、海端及延平高温来到32度，海端地区要注意午后雷阵雨。雾有台东市及卑南高温来到33度，有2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太麻里、大武、金峰及达人高温来到33度。兰屿地区气温在25到32度之间。最后来到外岛的连江、金门、澎湖高温来到33度，有10%以上的降雨机会。今天中午呢，有外出的民众在太阳底下走个几分钟，应该都有感受到自己的皮肤正在发烫吧。提醒大家，这样子温度偏高的日子，未来几天都还会不断的出现。就算有下雨呢，但是这个温度上也不会降得太多。所以呢，周末预备要外出的朋友们，就可以帮自己多准备一些降温小物。而没有要外出的朋友，也可以利用好天气洗衣晒背。这就是未来几天的天气预报。接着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乌马斯。